身材物理的话，这是运动，这不运动还得盖被。我是最怕冷的。哎妈，烧脚了！现在闷热很呢，你可拉倒吧。那闷热啥呀？我都穿外套了。我这么扛冻的一个人，我都穿外套了。哎，我告诉你们，我在东北的时候，家人们，不天不下雪，我跟你说，我都不带穿外套的。每个屋都有。每个屋都有。逃生用的。万一屋里发生有火的话，需要拿着电棒去寻找道。房东放的呗。这是安全通道的东西。每个屋都有，每个屋的门口都有。如果遇到失火啥的，这个东西很管用的。还有防毒面罩呢，你看着吗？防毒面罩在门口呢。杭州降温了，这时候降温了。不是之前放这儿的，今天放的。我在门口拿去。哦。泸州几度？不知道泸州几度啊？啊？安全设施对。其实你没见过那安全设施吧？我还以为你在咱爸那儿把咱姑娘的电棒拿来了。媳妇儿，两分钟之内你想一个，咱今天玩啥游戏？你说看你聪不聪明，媳妇儿？看我媳妇的聪明智慧。啊、嗯！老四也盯着你瞅呢，快看姥姥！老四，快看姥姥！看姥姥想啥呢？想什么？我们这下冻雨，啥玩意儿是冻雨啊？冰雹呗。冻雨是不是就冰雹？嗯，应该是吧。啊？冻雨应该是雨加雪。什么时候开的播？刚开五六分钟。冷啊，这边真冷，好像十来度左右，明天更冷。你看，家人们，我都穿长袖了。我真是我感觉这个温度，哎，媳妇儿，你说这个地方真是哈，十五六度，啊，其实有一白天十七八度，好的时候二十多度，这一到晚上咋这么冷呢？啊，这一到晚上是真冷啊，晚上的时候，播的太晚了。老大瞅你呢，媳妇儿，老大瞅你，姥姥，你快想个游戏呀，咱得玩游戏呀，啊，卖力，啊，玩一个没玩过的，没玩过的我想不出来，没暖气，没玩过，给暖气就好了，就不冷了，没有啊，这地方没有暖气呀、啊，我跟你说，其实咱家屋里这个温度，咱俩觉得冷，但是他们待这个温度正刚刚好。咱俩觉得冷，他们觉得热，因为他们身上穿披了一件。你信吗？他们觉得肯定他们觉得这个温度挺好的。老四，现在他们现在是披了一件啊，他们是一头披着狼皮的羊，俺家老四是一头披着狼皮的小绵羊。俺还没取暖呢。东北都取暖了吧？咱上回上回牡丹江的时候都给暖气了，给暖气了、啊，给暖气了。那我姑娘天天在她姥姥家都穿线衣，在屋里。冷啊！上人家人们啊，这怎么人上不来呢？为什么人上不来了呢？啊？嗯。家人们。为什么上不来人了呢？是大家伙都睡觉了吗？还是大家伙不喜欢俺家老四了？家人们，你们是不是不喜欢老四了？你们是不是不喜欢我了？哎、你们是不是不喜欢我了？你们是不是不喜欢小迷糊了？没提醒。我觉得他们指定是不喜欢我了。他们要喜欢我的话就不能走了，是不是不喜欢我们家老大了？哎，你说为什么没有提醒？是因为挂小购物车没提醒吗？家人们，是啊，
是因为你那个啥，是因为他们都改成中午提醒了。为啥呀？因为你那个预约直播是11:30。啊，改成中午提醒了。对。啊，我知道了，媳妇儿。他们天天晚我天天晚直播都有提醒吗？嗯。为啥都有提醒啊？因为之前预约过你那个直播是9点的，然后他一到9点，我这家也崩。是吗？嗯。啊，我每天晚上9点直播，你们都有提醒。但是你现在时间改到中午11:30了，就变成中午。哎呀，完了！咋了？怎么了？没咋的。哎呀，忙个啥呢？玩点啥游戏呢？老铁们，你们给想一个呀，老铁们。你看我这也没有你的提醒。老四好像老了呢，四哥。四哥呀，四哥那么显老了呢？有大米吗？大米我没挂上吗？大米家人们，哎呀，我今天没挂大米吗？没挂。啊？没挂。啊。等啊，我把那个大米给大伙儿挂上啊。家人们，咱先点点亮啊！来直播间的好朋友们，大伙儿先点点亮。点点小爱心。全世界有谁会在乎？老四啊，你就拿手机来。我感觉咱们应该抱团取暖呢。你看这么干去？啊？啊？我感觉咱们应该抱团取暖呢。怎么抱？还有呢？四哥，让老爷抱抱四哥，行不行？四哥呀，让老爷抱抱啊！老爷这边太冷了啊，老大不能抱，老大不能抱啊，抱老四行，老大怀孕了不能抱啊，老大。感谢刘星送的全程热恋啊，老四啊，老爷老爷抱抱，老爷太冷了，四哥，行不行？四哥，你让老爷暖和暖和，四哥呀，你让老爷暖和暖和，行不行？四哥，以后给老爷暖被窝吧。哎呀，老四啊，真好！老四这块肉真好啊，这块肉啊，媳妇儿，这块肉是真热乎啊，让老爷暖和暖和。米窝，老四，咱家大米不打折啊，咱家大米这比本身就已经特别特别优惠了啊，已经就很优惠了。啊，老四听了今天嘴都坏了，舌头。啊，舌头坏了，老四。你能看看他舌头啥样了吗？现在不能看啊，不给看，他不给看。我送啤酒了，给四哥好吃，感谢seven小迷糊啊！大米咋样啊？你老铁，咱家大米啊，就是我说好不算好，知道？你看咱家评论好不好就完事儿了啊，老铁，咱家大米的话，如果你要觉得。啊，想尝一尝的话，你买回去买一单，你尝一尝，绝对能来回购啊，老铁。你让老爷歇一歇，让老爷暖和暖和，老爷现在有点太冷了，冷死了。来啊，这个。老四咋了？老四也有点冷。大米可好吃了，特别香。四哥呀，你俩干啥呢？在这嘎呢？老四啊。你家老爷暖和暖和啊，
哎呀，大小伙子劲儿火力旺啊！哎呀，那你现在不是大小伙子了？那我哪是小伙了？俺老四还是小伙呢。四哥，你坐下来快！哎呀，小伙，哎呀，大小伙真好！哎呀，我可歇着大小伙子来，小伙子，先来老抱抱，你看看，老爷冷，你俩歇歇。老四，你俩歇歇来。你看看你，来，老四坐起来，四哥啊，坐起来啊，老爷抱抱四哥啊，让老爷抱。哎呀，谢谢。哎呀，这小伙真气俊呐！哎呀，这小伙啊，哎呀，老爷取暖啊。抱团取暖啊，四哥别走啊，老爷冷，老爷冷，你给老爷送点温暖行不行？你给老爷送点温暖行不行？老四真暖心呐，现在，我四哥真暖心呐。哎，你快，四哥别推你老爷，别推推搜搜的啊，别推推搜搜的四哥啊，啊，这小伙真好。我就写这小伙，哎呀，好小伙，哎呀，啊！哎呀妈呀，不行啊！咋了？口红出来了。四哥犯法了。嗯。啊？咱俩还有哪个小伙子？谁是小伙子？你给我滚一边！你不是小伙子。你是大姑娘。小伙子有没有小伙的？这，你也不是小伙，咱你也不是小伙，小伙，嘿，小伙。那个小伙来，老爷起床早啊！明儿，小伙，明儿，他惦记着那骨头呢。三哥，你就把小明那骨头拿来。我靠，你敢对你爹这样式的了？我小明现在都这样式的了。牛了，啊，你儿子现在已经是这个了啊，老四。哎呀，老四啊，你儿子现在都这么那个都。脾气都这么大了，现在都、啊。哼，你又在犹豫的是不是小伙儿？牛啊！你过来，快来！你小伙子，大小伙子，快来，来歇歇，快来！不行，你不是小伙儿。行不行？你装小假小伙儿。啊，你性格小伙，你啥也不是小伙啊！你是女汉子，女汉子啊！你又是太监。哎，你这头上烫着疤呢？那没有长好了。啊？长好了。那直接剃的。哎，你说这个狗这个毛长得茂密哈？不是，就是剃完之后，它怎么看不出来一个长一个短呢？你不知道。啊？不是，它都会长一般长，就像你的头发似的。不对。啊，我头发长一般长吗？啊，你头发现在是，你现在不是一般长。啊、小明白人，来，小伙子。嗯。小明护食。今天虎妞表现怎么样？今天虎妞啊，暂时还没往笼子里拉是不？暂时没有。嗯。出去时间比较长。嗯。嗯你可能撒娇了你啊，你可能撒娇了 Seven。 对，今天虎妞在外边拉了。迷糊，哎，斜眼看人，他那叫瞪人。膀胱。对，他那叫膀胱。你咋的呀你？我也没抢你的。有进步，对，虎妞今天有进步，看他晚上往不往家里拉了啊。呀，迷糊。当。这个小迷糊。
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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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嗯，小迷糊有眼屎，我看看小迷糊有没有眼屎啊，看看。干啥？别干啥！我给你擦擦眼睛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干啥啊你？让迷糊好好吃，别打扰。迷糊啊，迷糊，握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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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怎么的？怎么的你啊？迷糊都吃什么狗粮？迷糊吃咱家这个二号链接的这个139/20斤的这个狗粮啊！咱家狗狗所有狗狗都吃这个二号链接的狗粮啊！迷糊咬人吗？迷糊不咬人，你看。造反呀你啊！你敢凶我是吧？他今天对我也不太友好啊。他对我也不太友好，我也不抢你的，千万别说必须吃狗粮，你老公又批评你了。这家伙人家这事儿都忘了，就你还提的，这样你天天帮他盯着我得了呗。哪壶不开提哪壶，可谓哪壶不开提哪壶，这家你都成管家了。喜欢看迷糊。我现在老挖一片空白。哎呀，真是不知道玩点啥。老铁们，你们说玩点啥啊？出出招，支支招，玩点啥呢？啊，玩个咱没玩过的游戏。没发现现在全网都没有段子吗？啊，开不出来好段子。嗯，你家庭地位不行啊？知道啥叫一家之主不？啊，一家之主，户口本上第一页是谁不知道吗？一家之主，他不是男就是母。男主得听一家之主的话，知道吧？迷糊，你看这啥？迷糊，你瞧这啥？迷糊，你看你这个星星。给你放这迷糊，迷糊，你信？老大还没生呢。迷糊，迷糊。迷糊，你看这啥？看，看，你那啥？他不撒你当，他知道你要你要那个啥。迷糊，你听到？哎呀，那个好吃的！哎呀，我拿了啊！星星，迷糊，流星，你就看老弟打开，看流星，这是个迷糊流星，你看看，迷糊，天有流星，迷糊，你看，你说这，哎呀。流星，迷糊，你瞅瞅，迷糊，那有流星，迷糊，你瞅瞅，你看看，哎呀，你瞅瞅啊！哎呀呵，哎，沙发垫子好看，哎呀，咱那个垫子干没干呢？干，下雨了。他懂什么流星？流星，嗯。你这嗷嗷的影响邻居不？俺家没邻居，啊，俺家没有邻居。我当然想有邻居。这都吃啥呢？玩点啥呢？你说，啊？今天多少号了？八号是八号还是七号？七号，七号，今天七号，谁提我名呢？我的妈呀！你说迷糊，你快看流星，结果流星真出来了。他说谁提我名呢？你不相信？你看，你再来，你看。是谁人名叫流星呗？他快手名叫流星呗？对呀。那家伙的，你说那个
哎，你说咱平常说个大狼该吃药了，也有人说谁提我名呢？这今天心血来潮说个流星，又来个谁提我名呢？我的妈呀，这咋啥名都有？对，石板大米58十斤啊，58米十斤装啊。玩找人，老爷藏起来。哎，玩找人呢？老爷咋找？我藏柜里啊，藏哪儿？藏沙发底下啊。啊，哎，我藏柜里去，看他们知不知道。行，行啊。他们在这看不着吧？他们在那儿。哎，把那一个给我关起来，我藏，我藏。把他们关笼子里。对。应该把他们关北京里。这游戏是谁想的？你想的？不是，不是我想的。啊、把他们关卫生间呀。提前准备笑了。一会儿就笑，你瞧着。哎呀，我的妈！一会儿。感谢燕姐姐送的啤酒。你们笑一个，笑一个，明白来。哎呀，笑一个，笑一个，明白。笑一个，笑一个，明白来。来，这小伙子有点吓人。笑一个，明白来。我操！你跟老爷照个相。你跟老爷照个相，明白来，你快点的，你笑一个，明白。哎呦我的妈呀，你从我的脸边一过是真吓人呢，你迷糊一定是摩托，迷糊一定是一个好摩托，这摩托声音真不错。迷糊是个好摩托，现下来再咬你一口，咬就咬了。现在我跟你说，我每天跟他们玩都拿生命当赌注。我跟你说，哎，拿生命再跟他们玩啊，我得付出生命的代价。嗯，来，咱进来，来，过来，咱来，进。啊，让谁先找啊，媳妇儿？啊？得让谁先找？让谁先找？先找吧，行。要不咱让老大先找啊。我告诉你们我藏哪儿了，行吧？我告诉你们我藏哪儿啊？咱们现在玩一个找人的游戏，我藏在柜里头。嗯。啊，先让我藏柜里头啊，来。老大过来，老大来，老大进来，老大。你开门啊，你开门。啊，行。看他们知不知道啊？行。那帮狗都不知道我藏哪儿了，他们看不着。对他，冰箱在这挡着呢。对，冰箱在这挡着，他们看不见啊。我藏好了之后，你那啥啊？嗯。哒哩哒哩哒哒。玩有点热。热了。玩的有点热。有点沸腾了，我得制造点声音，嘚哩哒啦嘚嘚哩嘚哩嘚哩哒，哒哩嘚哩嘚嘚哩嘚哩嘚哩哒，你呀快藏好，你呀快藏，啦啦啦啦啦啦啦 ，seven 呀 ，seven seven 呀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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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好，好嘞。准备好了吗？一二三，出来了，出来了，出来了。好，老大，老爷呢？老爷哪去了？找找吧，找找吧。在那听呢，找。不要说了。找的还挺认真。老大，老爷不睡觉，老爷呢？
快找找。找找找找。家伙，我在这儿呢，老爸，快来救我呀！别喊了，他已经走到那儿了。嗯，他好像已经找到了。他找着了，他梗梗了。老大已经找着了，老大去啊，开门开门，他不会开门，但他已经找着，他在人门口站着梗梗，他在那门那嘎就站着梗梗梗梗，梗定了吗？啊梗梗了，梗梗，老大找的啥样？老大刚找的啥样？他就这样的，这样的，跑到室外了，啊，站着站着。站着然后就在那家，你跑这里头去看，看完之后，然后下来出来的时候找找找，你喊他在那找找找找找找，然后你喊他找找找，然后找那是就梗。咱换下一位啊，看下一位啊，家人们啊。好了，给老大一个奖励，家人们。好，给老大一个奖励啊。对。好啊，老大真聪明，找着老大，找着老爷了啊！哎，老大以后可以当巡回犬了。嗯。啊。老大真好啊，以后能找到姥爷了。模仿的比老大都像，那必须的呀。你们刚才我也说这句话来着，你模仿比老大都像。啊，蛤蟆，老大真听话啊，找到姥爷了，蛤蟆，老大啊，好，老大，来，走，让虎妞找一遍，来，来，虎妞出来，来，虎妞找来。我觉得虎妞指定找不着。啊，就是他好难混。嗯。来，快来。虎妞找老找老大啊！虎妞找老爷。啊，找老爷啊！行。啊。行。等会儿。不行，还在这儿。好，开始找老爷，快找老爷，虎妞，老爷呢？老爷呢？妞，这个傻子，这个傻子。妞，他已经走到那儿了，虎妞，他已经知道你在那儿了，虎妞，我的妈呀，吓死了，你吓他。这家伙，你吓他一跳，他不知道走，他是完全是听着你的声过去在那儿的。那他出来，他就跟那个啥似的。虎妞坐好了，坐好虎妞啊，坐好虎妞，坐好坐坐虎妞，坐坐虎妞坐好了，趴下，彪彪，这家伙彪趴下。你这个真是临死前的挣扎，你这是。坐下，趴下，别！操！趴下，别！别不许走！趴下，虎妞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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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趴下。
砰，彪彪，你看看你虎妞，他应该是砰那个。虎妞来拍，是不对。虎妞拍，拍，砰，拍呀、啊、虎妞，彪，彪彪，好翻，好彪，好翻翻翻翻翻翻翻。这啥？你这跟那个活驴似的你，啊？来，虎妞就跟那个活驴似的呀。看谁？接着看谁？接着看谁？看石榴。小石榴也行。看石榴。嗯。石榴来啊！哎，老三，老三，石榴来，来，石榴，老三，老三，石榴来。好。你把那石榴找找，行。你藏一藏，行。你藏一把啊，石榴。让媳妇，让石榴藏一把啊，让媳妇找一把啊。哎，我能一会儿找妈妈啊。让媳妇找一把啊，不让媳妇，让媳妇藏一把啊。我也藏这呗。你藏哪都行，我管你藏哪儿了，我不敢藏哪儿。声音，我的妈！你露脚，你藏露脚了。你也藏柜里头吧。这游戏都能找着，哎，媳妇儿，等 seven 的时候别吱声啊，等 seven 时不吱声啊，石榴去找，你叫他，声音太小。这不闹鬼了吗？这不好了，别叫了。这俩说这不就闹鬼了吗？这不是，你再叫他。石榴，去找找妈，妈在哪儿呢？找找找找，找找妈在哪儿呢？去找找去。行了，过去了啊。吓坏了媳妇儿。给小石头吓坏了，你再喊他。叫。整怪动静你。找了吗，石榴？
谁说耳朵没毛病吗？谁说我耳朵没毛病吗？老四，你可他妈欠了你，老四。我耳朵没毛，不是说。石头不搭理你了，媳妇儿。你让石头过去，你让石头，你干啥呢？石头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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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找妈去，妈在哪儿呢？找妈妈，快去。老四，我发现你可真欠儿你。哎呦，还要找老爷。下来看谁？下面下来看谁？看三文吧，看三文能不能找着我啊，家人们啊。你这太害怕了吗？害怕啥呀？直接不敢。老四，回头，站出来。老四，三万，三万来进来了啊！让三万找谁？找我也行。让三万找我吧。啊？你让三万找我吧。来，让三万都找我啊！三万出来进来，来，给小石榴奖励，来，给小石榴拿奖励啊！嗯，给小石榴拿个奖励。Seven 你就不用叫了，太明显了。你等会儿啊 ，Seven， 一会儿出来找爸爸啊。你这能找着我吗？我不知道。等会儿啊 ，Seven， 你等会儿啊，等会儿，一会儿找爸爸啊。等会儿啊。Seven， 你等会儿。大 Seven 最聪明，不用出声就能找着。试试啊，试试。到 Seven 这就加大难度了，那肯定的呀。等会儿 ，Seven。有我帮你吗？好了吗？出来了啊！干啥？像我这是不是现在没有啥也没有似的？嗯，是。我那边也拉上，那边车帘。嗯。看不着吧？拉不过来了，到头了。看不着吧？看也看不见。如果你要从外面进来，能看这人吗？看不见。开始了啊！三万找爸爸，找爸爸。你不用喊他。
爸爸。爸爸。不要叫了。小明，我不许叫。他好像闻着味儿了，他好像闻着味儿了。不好使。等等，约好了，约好了，快找，快找。哎，那不是找爸爸。救命啊！接好了。哈哈哈哈哈！三子其实也寻思了，他怎么跑窗外边去了？他也寻思，快找找，快找找！其实他知道那样就是窗户，他有点不太确定，现在怎么跑外边去了？是不是？对，他感觉声音在外边。谁问的？梦家了。他知道，他不会撩窗帘，他不会撩窗帘，可能是。快找找，快找找。谁问的？你知道他在说啥吗？他肯定在，我觉得 Seven 肯定说你怎么藏这儿了？他寻思你在外边呢。他在这闻了两次了，你知道吗？快快快抱抱，抱抱吧！哎呀，他在这闻了两次，你知道吗？然后他就有点不确定，他知道这个是窗户，他寻思怎么跑窗户外边了呢？他寻思你信不信？啊？肯定的。因为他对他知道这是窗户，他寻思这人怎么跑窗外边了？你这三眼瞅呢，怎么站那儿了呢？对，哎，你看三眼刚才确认一下子，看怎么站那儿了。三眼有几次闻这个地方？两次是闻那个窗户吗？对呀，他就在这边了，就脑瓜都伸这儿来了。但他还是不确定。对，他就不确定。所以说，三眼如果要确定的话，他就会冲窗户叫唤，知道吧？对，他就觉得这是窗户。三仔眼睛呢？三仔眼睛呢？怎么藏的？那怎么藏？你看，他真是眼睛呢。他眼睛这怎么藏的？哎，这怎么藏的这会儿啊？他真是眼睛啊！三仔眼睛呢？啊，这回我藏柜里头，家人们，这回藏柜里头，行不行？啊，给三仔个奖励来。我给三仔一个奖励啊！欢迎大家伙来到我们直播间了，天妈，感谢大家伙。大家伙就想买狗粮的啊，咱们家狗粮下方小购是第二个链接，家人们啊，咱们家狗粮便宜了139一袋，双十一的价格，家人们啊，狗粮139一袋啊，老铁们有想买狗粮的，大家伙一定要去拍一单狗，备一单狗粮，老铁们啊，囤一单狗粮啊，家人们来，我这回我藏柜里头啊，老铁们下方小购车第二个链接，咱们家比瑞吉诺瑞的三拼狗粮，家人们啊，
有活动了，139一袋，20斤，什么狗都能吃啊！成年犬不分犬种啊，老铁们啊，再尝一次啊，划算吗，老铁们？划算。没拍的话一定要拍呢啊！俺们家狗狗每天都在吃这款狗粮啊，每天狗每天都在吃这款狗粮，在第二个链接呢。给他奖励了吗？给俺奖励了。我从锅里头让三三找一遍啊，来，然后呢，还有咱家大米家人们啊，咱家这个东北石板大米58块钱10斤啊，有想吃东北石板大米的家人们啊，东北响水大米，咱家这个大米产自响水大米核心保护区，老铁们啊，有想买响水大米的话，你们可以去拍那咱响水大米啊，10斤58块钱，超级便宜，超级划算，老铁们啊。我跟你们说，咱家这个大米你买回家之后你焖一次，你就干吃咱家这个大米焖的大米饭，你都能吃两。产地黑龙江省牡丹江市的啊，来来来，我再讲解一遍，来，产地是黑龙江省牡丹江市的，老铁们啊，我藏柜里头啊。三位等等啊。滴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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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蛋，你等一会儿，等一会儿啊，爸爸尝好的啊，你别着急，你不要着急啊，一会儿的，你别着急。大米的生产日期都是最新的啊，老铁，都是最新的。我跟你说，咱家大米都不够发，知道不？就是基本上每天一上架就没，一上架就没。啊，家人们，没拍过咱家大米的一定要多拍几单啊。好了，来，三位，三二一，找。对，咱家这个是新米啊，新米。这个太快了，我的妈呀，哈哈哈哈，这也太快了吧！这三分直接给你开柜，直接给你开柜。柜给我开开了。哎呦我的妈呀！直接给你开柜啊！那家伙我没准备好呢。我还没准备好呢，把柜给我开开了。我操，怎么开开的这个柜啊？站这边，然后站这边开这边。他还知道俩手站扒这个了，然后嘴去叼这个。哎呀我的妈呀，三文竟然找到我了。我藏一个。你要往哪藏，媳妇儿？三文那个啥，我藏一个。啊。给三文个奖励啊，三文太棒了啊。刚才谁没看着，老铁们？刚才没看着三文找我的，我跟你说，老铁们。哎呀太激动了。我跟你说，当时我在里面调整姿势呢，知道吗？老铁们，当时我还在里面调整姿势呢。啊！结果门已经被人拽开了，一下就被找着了。那媳妇儿，你去，你藏，我藏，你藏，你藏吧。三文太棒了啊，家人们啊，三文聪明绝顶啊，真的，家人们，谁能把这门开开啊？老四还没找呢啊，小迷糊也没找呢，家人们啊，咱们等会儿看老四和小迷糊啊，家人们啊，欢迎大家伙儿，让我媳妇再找一遍，咱家狗粮139一袋，家人们啊，这个链接狗粮比瑞吉的狗粮，家人们啊。比瑞吉诺瑞的三品狗粮，咱俩狗狗一直都在吃啊。想买狗粮的话，待会儿拍的。媳妇告诉你藏哪儿？咱这框里头，来，站这框里头，来。嗯。站这框上，来，站框上，站着。能站吗？能站呀，站，胳膊一夹，往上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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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嗯。往上站，站呢。好，来，好，对，胳膊一夹，别动它啊，能不动它不？能啊。我三文找一遍啊！哎呀，这三文能找着吗？我把凳子放这儿啊！你说三文能找着吗，家人们啊？小心点，没事啊。139一袋啊，家人们啊！三文去找妈妈，找妈妈。妈妈在哪儿呢？妈妈能藏沙发底呀？妈妈在哪儿呢？三文，妈妈，三找妈妈，把妈能藏抽屉里去？她是不知道找你呀、啊？找吗？你喊一声，三文找妈妈，
在哪儿呢？三万，妈妈上哪儿去了？三万，妈妈在哪儿呢？三万呢？妈妈上哪儿去了？三万妈在哪儿呢？老四，我操你哥！老四，叫什么玩意儿？叫！三万都找不着，他闻着他妈衣服了，看着吗？闻着他妈妈衣服了，在那儿呢。三万，你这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他知道他妈衣服在那儿呢，你看，在那儿呢，看着吗，家人们？救命！柜里没有，三万没在柜里，柜里没有，你看看，妈给你瞅瞅柜里有没有，看看。没有，在哪儿呢？你再动一下子，上下动。把凳子踢一边去。好，三万，好了，好了，三万。害怕，你抱三万了，你抱三万了。给三万元奖励，三太棒了啊！来来这儿来，三太棒了啊！啥宝？我奖励一个。啊！三万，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的直播间啊！感谢大家家人们，待会儿今天有想买迪特除臭剂的啊，家人们，咱家迪特除臭剂今天17.7块一瓶，老铁们啊，今天17.7一瓶。接下来欢迎我四哥。老铁们，该轮到我四哥了啊！家人们，看我四哥能不能找着啊！老铁们，给大伙介绍一下咱迪特除臭剂，老铁们啊，迪特除臭剂17.7一瓶，两瓶33.8，家人们啊，迪特除臭剂两瓶33.8，有想买迪特除臭剂的啊，家里头迪特除臭剂可以往狗窝里喷，狗笼子里头喷，可以往狗狗身上喷。啊，往狗厕所喷，卫生间喷，家人们啊，凡是家里头养狗的，狗在屋如果在屋里大小便的话，长时间的话容易产生异味，家人们啊，一定要买单迪特除臭剂啊，17.7一瓶，两瓶33.8，老铁们啊，他刚才太害怕了吗？家人们没拍的话一定要拍的啊，这咱们家双十一的
啊，活动价，老铁们啊，非常划算，老铁们啊，17.7一瓶，老划算了啊！家人们可以上面比比价格去啊，三元叠加卖的一点都不贵啊，家人们啊，17.7一瓶，三元叠从来没卖过这个价格，老铁们从来没卖过这个价格啊！老铁们，咱这敌的除臭剂呢，大家伙可以按1:200的比例去稀释，稀释完之后放到喷壶里就可以。告诉你最简单的一个办法，就是拿一瓶盖的敌的除臭剂倒500毫升的水，老铁们就这么比就可以了，就这么就这么混合下就可以了，老铁们啊。对，家里没有狗狗的也可以拍，你如果家里没有狗狗的话，你拿这个拖地，它就跟空气清新剂似的，特别好。对，啊，缺啥东西都在我家买，感谢家人们啊。敌特除臭剂没拍的话，大家去拍的啊！还有20几袋，老铁们，敌特除臭剂下方小购物车，家人们正在讲解当中，第一个链接。接下来欢迎我四哥，老铁们，咱把我四哥的名字打出来，来，媳妇把媳妇整上去，把老四整，把三哥整上去，啊，三哥进去吧。老爷一讲到老四，声音就非常魔性。家人们，咱家提的除臭剂今天17.7一瓶，两瓶33.8块，老铁们知道吗？两瓶33.8块，三爹平时搞活动的时候是卖22.5块一瓶，家人们今天17.7。不对，这个是家中常备的一款那个啥啊，就是狗狗拉了尿了呀，小猫啊啥的，是不是？你经常插上屋子，狗狗也愿意闻这个味儿的。哎，而且咱家这个绿色除臭剂，狗狗舔食的呀，闻了都没事儿。对啊，咱家提的除臭剂，家人们啊，是绿标的，老铁们啊，有水蜜桃味的和茉莉香型的，家人们啊，两种口味啊。咱家发货的话，如果你备注口味的话，就给你发哪种口味啊。如果你不备注口味的话，就给你发两瓶，一样一瓶啊，老铁们啊。有的人可能好多人说，我们家都用84消毒液呀，或者啥。我跟你说，家人们，如果你们家养猫养狗的话，千万不要用。北京现在发不了货了，家人们啊，北京现在发不了货了，不管你拍的什么东西，应该都发不了货了啊。来，不是吧？只有狗粮吗？北京发不了货了。嗯。来，接下来。17.7一瓶，17.7一瓶，两瓶是多少来？两瓶33.8，合16块多一瓶。不养宠物的也可以用，你不养宠物的，你拿这个放在卫生间呀，或者是啊，或者擦地都行。给我四哥来啊，四哥进来吧，四哥来，这找老爷啊。你说我先往哪藏一会儿？你先往哪藏？我觉得老四更，我老四白费呀。老四肯定会找老子踢，但是他不知道我在哪儿。嗯。家人们，老子肯定找老子。小迷糊还没出场呢啊，是备注香味儿。对，如果你要有自己心仪的香味儿的话，你就备注啊，一个茉莉香，一个。家人们啊，没下单的话一定要下单来，敌的除臭剂非常好的敌的除臭剂，老铁们啊。我藏哪儿是吧？你藏哪儿？你先尝个简单一点的吧。行，你先尝个简单一点的。北京现在是200，那北京现在什么东西都发不了啊！北京现在啥都发不了，看看，拿它擦地可清香了。对，我每天都用它擦地，你看每天我家地可亮了，屋里也没有味儿，都是用这个迪特啊。好了吗？好了吗？来，老四去找老爷去，找老爷。你别说话了啊，他已经站那儿了。老爷呢？我能说他好像找着你了吗？我能说老四已经找着你了吗？他已经在你那嘎溜站了能有2分钟了。我跟你说，他指定找着你了，因为你从。
来的那一刻，你知道吧？他就一路找找找找，他闻到这儿之后，直接就锁定这儿了，他站这儿就不动了。四哥，你能冷闻着老爷这有味儿啊？老爷特意往门口放了袋狗粮。嗯，我特意往门口放了袋狗粮，四哥。但是我闻到狗粮味了。应该不是，我觉得应该不是。你知道刚才三爷啥感觉吗？媳妇儿，我把狗粮放这儿了，知道吗？啊，我得不得劲的调姿势了，这样呢，这门就开了。他老爷疼四哥是有原因的，那肯定的呀。录用手机录个老爷的声音，然后放柜里看看。哎，你这个是一个不错的那个啥啊？啊。啊，把我的录音放在柜里头。嗯，哎，我再来一遍，我藏着一点，藏一点。行，啊，来来，老师来，老师快来，老师进去，我先奖励给你一个啊。我操！我藏你的地方，藏我的地方。啊，等来，老师来进去，先奖励给你一个啊。行，我这得扶你一下。不用扶，你还用扶我？谁扶？不用扶吗？不用扶。啊，确实挺吓人，我跟你说。啊？扶一把，你不用扶吗？扶一把。你不是不用扶吗？好的吧。你们磕死我了！你扶我一把呀！我扶你，你扶我肩膀，你扶我肩膀吧。嗯，中吗？行吗？中。能看到我？啊，看不见。是我在能看见他们呢。对，你能看见他，他看不见你。嗯，行。这嘎有凳子啊。我知道。来，老师找老爷，快找老爷。为什么都觉得在柜子里？老爷呢？他觉得在柜里。你慢慢往下来，你慢慢往下来。他已经害怕了。
他转了我了，对啊，他一开始不确定，他以为你在柜子里，就一直往柜里瞅。后来你一梗梗，他就闻，他闻窗台上了。吓坏了，快来老四，快来老爷，是老爷，你没看错，老四，你找是老爷啊，好宝，老四坐下，老四，你找是老爷啊，老四来，再来一个，哎呀，好宝，这也假，这也太吓人了。我也觉得挺吓人，你从上面往下来的时候，我也觉得挺吓人。哎呀，老四怂了，你没看到吗？他一看到我怂了，插着尾巴了，我四哥头一回，啊？他也害怕了。啊。他也害怕了。欢迎大家伙来到我们的直播间啊，老铁们啊。听说小迷糊又登场了。哎，他找几回了，老四？两回。找两回了啊，家人们，咱看小迷糊吧，行不行？有没有想看小迷糊的？啊，小明成最后一个登场了，来，大家伙啊，家人们有想给狗买沐浴露的啊，咱家沐浴露今天27.8一瓶，老铁们啊，雪貂沐浴露27.8毛钱一瓶，老铁们啊，两瓶49块钱，而且呢，家人们，你买一瓶雪貂沐浴露的话，给你送一个喷头，知道吧？给你送一个就是那什么，压泵啊，家人们啊。然后你如果你们不知道你们家狗狗用什么香型的话，你就给它买犬犬通用的，这个犬犬通用就是适合所有的狗狗用啊，家人们。然后或者是你就想挑一个花型的话，你就联系客服，你实在不知道选什么样，你就联系客服啊。然后咱这个是去，你看没看见？睫毛增色。我跟你说，雪貂沐浴露主要是怎么的，家人们？持久留香，除臭去污，抑菌止痒。家人们，如果你们家狗狗长时间身上有味儿洗不掉的话，你可以用雪貂沐浴露，除臭去污。家人们啊，家里的狗狗如果要是家人们啊洗不干净啊，就是长时间洗澡的话，很容易洗不干净，知道吗，老铁们？抑菌止痒啊。打个比方说，如果你们家狗狗在别用别的沐浴露啊，你给它洗完之后两三天以后，你这么一摸它，你手上还是有灰有泥的那种，那它就滑，有起油出油的话，家人们啊，那出油。对，啊，你一定要给它用这个沐浴露啊，用完之后一个礼拜，它这个香味都在，知道吧？主要是除臭去污，抑菌止痒，持久留香，老铁们啊，想拍沐浴露的家人们一定要拍两瓶47.9，你能用很长很长时间，而且还送一个压泵，家人们啊，就像是沐浴露一样，送一个压泵在上面啊，老铁们啊，27.8一瓶，家人们，你们可以出去看一下，家人们，在外面买的话都就将近45块钱一瓶，在咱们家27.8一瓶，而且还给你包邮。买两瓶的一瓶，知道吧？你要买两瓶，合到24块多一瓶。你要买一瓶的话，就27.8。这一瓶是500毫升的啊，家人们。给我来两瓶，好的啊，家人们直接拍两瓶就行了啊。直接拍两瓶。不知道用啥，不知道用什么，不知道用拍什么的，待会儿直接问客服，或者是你直接拍犬犬通用的也可以啊，老铁们啊。抑菌止痒也行。咱家卖的沐浴露还有呢，感谢啊，感谢大家伙，咱们该换我们家小迷糊了啊。小迷糊登场。哎，四哥呀，来换小迷糊了，来四哥来，好宝啊，四哥进，四哥进，好宝啊，好，老四进来，老四进，单身狗能用吗？可以用，单身狗也可以用，该小迷糊了，家人们啊，雪貂沐浴露，家人们两瓶啊，小迷糊，49块钱，藏他这里的话，他能找着我。我藏这里头，我他妈藏不进去也能试试。你之前不藏进去了吗？我藏进去，媳妇儿，我这回我藏进去，你给我就是倒着进去。啊，来，你那我藏那头，藏那头。小明来，叫我藏。小明来，小明，哎呀啊！又找老爷。找我啊，家人们啊，雪貂沐浴露没买的话，家人们给我藏那里头啊，老铁们。啊，咱下方小购物车，你们有需要啥的话，大家伙去拍的好不好？三爹这样技术挺累的，老铁们好不好？你们想拍啥的话，你们上下方小购物车现在直接拍。我负责逗你们开心，啊，然后你们负责自己拍啊，家人们。媳妇儿。我迷糊登场，对。迷糊登场了，这沐浴露止痒吗？止痒啊！如果你们家狗痒的话，你就拍抑菌止痒的啊。不是，还是小迷糊也掉毛啊？是吗？那小迷糊有拉布拉多的基因。
老爷去，对，老爷要去孤儿院了，老爷要去孤儿院串门儿。一会儿看看迷糊出来是啥样啊，绝对拍，感谢支持啊。老爷冷吧，一玩起来就不冷了。媳妇儿，嗯，我推你啊，媳妇儿。你这样的他能找着吗？你就像你就那样式他都未必能找着。肯定能找着，我找是瞎呀，能找不着。啊？哟、哦，我推你啊。我感觉你现在真是进去有点困难。我给你拽的点，你怎么这？别刮着啊！插头了，去！就插头了。你往那边推，我往里推，往里推，往里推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哎呀！哎呀！这玩个游戏还挺费劲儿。哎呀，你别推推推的，我你那脚还能往后？哎呀，我得把手机放那，我一个手推不动啊。家人们，我把手机放这，我推进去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我的妈呀！我快要出来了啊！咱们不许叫咱们。回家，你们这是地毯式搜索呀，这是。妈，你姥爷能在沙发里？妈，他居然知道上窗台儿！回家。他应该知道了。小迷糊吓得都拉拉胯了，哎呦我的妈！你出来了，啊？迷糊，姐妹们起来，这家伙出汗了在里头。哎呦我的妈呀！这家伙的有毛吗？身上？倒没有毛，哎呦有灰啊，有灰。你在里。
里的尿了。那裤子怎么湿了？没有啊。老爷太难了，我给你看看，我给你看看。啊，好玩吗？啊，这是到后期了。嗯，你看这上面下的拉的断了都。你看了吗？你看，你看，给吓的走的。小明不知道我在里头呢。小明不知道我在里头呢。刚开头没录着。啊。刚开头要录的录着的话，你肯定老到这儿来，啊、给小明吓的。好玩吗，家人们？我再藏在别的地方。哎，他鞋子冷，快点。家人往后退，退到我这来了一下。家人，哎，笑死了，让他。是吗？有好玩吗？啊，有意思，好玩啊！啊，哎妈，笑的！欢迎家人们啊！待会儿又想买大米的家人们可以拍上咱家这个大米啊，老铁们，给三元爹一分钟时间，老铁们，三元爹给大伙介绍一下大米，我下回我藏那点啊，看小明啥反应啊，老铁们啊，咱家大米是石板大米，是咱们家啊，老铁们，大米从牡丹江发货啊，响水大米啊。产自咱们黑龙江省牡丹江市，老铁们啊，响水大米核心保护区，老铁们啊，产自咱们黑龙江省牡丹江市东宁安啊，家人们，产自宁安的啊，可别让老大找，大米，家人们啊，嗯，讲一讲，你看看大米啥样的，老铁们，看这边看，这边有灯光，大米在下方小购是第61个链接，家人们，51块钱，家人们，51块钱。不，58块钱10斤啊，这整的，58块钱10斤啊，老铁们，看着吗？这都是长粒的啊，焖出来米饭特别香，58块钱10斤啊，老铁们，咱家大米非常好啊，全部都是好评啊，而且是咱们家今年的新米啊，老铁们，啊，不抛光不打蜡，大米非常的香，焖出来米饭也非常好吃，老铁们啊，想买大米的话都可以拍的啊，给小明奖励。啊，58块钱10斤，家人们，有想买咱们这家正儿八经的东北响水大米的家人们啊，你们可以去拍的啊，咱家这个大米在别人家都卖到70、80、80、90块钱，在咱们家老铁们58块钱10斤，对，啊，没买大米的话，一定要是买咱家这个响水大米。哎，小迷糊，哎呀妈呀，累死我了，累死我了。你看刚才咋的，主要是咋的，媳妇儿累得我脑瓜缺氧，在里边憋缺氧，在里头。小迷糊，来再给个奖励啊！我还是吃2块钱一斤的吗？你可以吃2块钱一斤的。我跟你说，咱家大米绝对是好大米，老铁们啊！第一是好大米，第二呢，家人们，东北大米本身它就贵，知道吗？东北大米本身，你会2块钱一斤的啊，还有1块多钱一斤的呢啊，3块钱一斤都有，家人们，但是一分价钱一分货啊，老铁们。三元爹给你保证，咱家大米是东北响水石板大米，家人们啊，什么是石板大米呢？就这个大米长在火山喷发形成的石板地上，知道吗，家人们啊？灌溉的是来自世界第二大堰塞湖镜泊湖流出来的牡丹江的水啊！感谢家人们支持啊，大家伙谢谢大家伙啊！迷糊，来，咱们再找一把，想买大米的话，大家伙去拍一单啊！来，迷糊，来，一二三。啥宝？迷糊，你找啊，媳妇儿，你藏啊，你藏我藏，行，要不你藏那点试试？我藏里头，你进不去。我你都能进去，我指定能进去。你别进去了，那点太憋屈了。小迷糊进去还可以，我进去有点太憋屈了。北京能发货？北京现在应该是发不了货，家人们啊，北京应该发不了货啊，你拍啥都发不了。58块钱一斤啊，家人们，咱家大米非常好啊！你们看看咱家评论去，三元爹去年总共卖了10万斤大米，就咱家这个大米卖了10万斤，全部都是好评，家人们，基本都是零差评啊！想买大米的，想吃好大米的，家人们一定要拍单，东北大米，家人们啊！你可以没听过这个，我跟你说，家人们，你没听过大米，就是，但是你肯定得知道响水大米，同学们啊，什么这个什么锦大米啊，什么那个长啊。大米家人们，但是你肯定听过响水大米，知道吗？啊，肯定听过响水大米啊！响水大米以前都是贡米，知道吧？它是产自响水大米，产自响水大米核心保护区的，你们啊，就是他们这一个村子里边全部种的都是响水大米啊。价格是实惠啊，必须实惠，家人们啊！哎，
我藏，你藏。行，我藏吧，我藏吧，我藏啊！家人们再藏一遍啊！响起大米58块钱十斤啊！吃就吃好大米，不差那点钱，吃得起。感谢支持啊！感谢支持。家人不是吃不起，吃不起的，吃不起的事儿。对，而是大米嘛，家人们，你们可以看看响起大米，三元爹家这个大米，第一好吃，第二便宜啊，性价比高，知道不？对。就我家这个大米，老铁们，你同样你买，你上别人家也可以买，两个大米比一块儿，你看看我家不仅卖的便宜，而且还好。对对，拍了两单寄老家了，感谢支持啊，好吃不贵。能，我觉得能。这回熟练了，好吗？好了。不用给你放凳子吧？不用了。嗯，着急了。大米确实好吃，香又软糯，我买过，又下一单，感谢啊！找找找找，老爷呢？我录一下子，你等会再进来，我录一下子。三步叫他吧，三步叫他啊。吓完了，明白吗？吓完了。哎呀，这小明，这个那个喝点酒。就站着就不动了，站着就这知道玩，先回复。待会儿有客服啊，我看啊，乐乐猴说啥？咱家有客服啊，家人们啊，回复我。哎呦我的妈呀！你看你这个牙呀，来出来吧，出来吧。回复你，回复你啥呀，哥呀？我看了半天，我不知道回复你啥呀。有的他就那样，说回复你，回复他有的时候他就啥也不说，或者他问了一个你家狗真好看，然后呢他就是回复你，有的真这样。乐猴，我看看啊，乐猴。这白鞋也挺吓人。迷糊啊，吓一跳。哎，媳妇儿，我再藏一会儿，让他们一块找。行。啊。行。媳妇儿，我这边藏这屋，让他们一块找。啊。家人们，咱让他们一块找行不行？啊。别上，别上，都饿了，一会儿来，等他。迷糊还知道扑过去。让他们一起找啊！穿云分过海，你不再问，把东珍惜起在，爱你放进我手上。翻啥呢呀，你俩呀？翻啥呢？翻啥呢？翻啥呢？迷糊，藏柜里啊？我藏冰箱里吧，媳妇儿。你快拉倒吧！啊，我藏冰箱里头吧。那个窗帘吧，我藏这个窗帘，这里头呢。你再藏那个窗帘。行，再藏那个窗帘。欢迎啊，欢迎咱们家万万干爹啊！欢迎万万干爹啊！家人们又想买咱家这个狗粮的啊，狗粮在下方小购车第二个链接，老铁们啊，咱家狗粮139一袋。什么玩意儿？什么玩意儿？啊！双十一，感谢万万干爹，家人们啊！
狗粮139一袋，家人们啊，就想买狗粮的话，待会去买单，咱这个狗粮啊，139啊，在下方小购物车第二个链接，老铁们啊，今天下单139一袋，20斤的狗粮啊。是不是？今天天气怎么样啊？来，窗帘啊，家人们啊，来。等等等等。来，我来。行。你这一下子知道吧？行。这回我一点不吱声。那边拽不过来了，得拽这边。对。好。好了啊，来找老爷，来找老爷。哎呦我的妈，你们真是踩到我脚路过的呀，这俩踩死我了。这回一起找，快找。再问爸爸呢？爸爸呢？救命啊！妈咪，我找着了。你又先找到老爷。那有没有坏呀？那怎么能坏呢？放冰箱里能坏？因为这个已经冷藏了好几天了，你看看。你闻有没有味儿？冰箱冷藏是没事的。你没有味儿就行，它不粘，没事儿，媳妇儿。冷藏怎么还能坏呢？媳妇儿。那你冷藏，它时间长了也会坏。不能坏，怎么可能呢？凉多凉啊！拔凉，只不过没动呗。那你好好说呗。不能坏，媳妇儿。那冰箱那个好几度呢，急放急冻，不要冷藏，没有地方放了，太多了。我跟你说媳妇儿啊，这个鸡胸肉昨天没吃，是前天的。对啊。昨天一天，今天一白天都坏不了。知道吧？前天晚上的。感谢家人们啊，
有想买咱家那个狗粮的，狗粮在第二个链接呢啊，咱家狗粮是比瑞吉诺瑞的三拼狗粮，家人们啊，谢谢大家伙来三兄弟直播间捧场啊，感谢大家伙愿意看我们的直播啊，家人们啊，谢谢大家伙愿意看我们的直播啊，哎，我们家目的就是天天晚上给大家伙带来欢笑，带来欢声笑语，感谢家人们啊，没给三兄弟点亮点点亮，没给三兄弟点关注点点关注，老铁们啊，谢谢大家伙。嗯，老大什么时候生？老大还有，感谢咱家万万干爹啊！姐别送了啊，姐啊，不要送了啊！哎，媳妇，你跟那万万干爹说了吗？那个老大用不了，那个太软了，两天没事儿。老爷可乐怎么样了？可乐现在挺好的，啊，可乐现在挺好的，恢复挺好的，比之前强多了，比之前好多了，啊。然后给大伙卖咱家这个宠物用品吧，老铁们啊，没拍宠物用品的话一定要拍的啊，咱这两天宠物用品有活动啊，这两天拍宠物用品非常划算，老铁们啊，大伙有没有想买俺家Seven这个项圈的，老铁们，第16个链接啊，俺家Seven脖上这个项圈，你们可以先买一单这个项圈，老铁们啊，最小号的是6.8，再大一点的话，总共家人们啊，从小码到大码。到大码10来块钱，老铁们，塞完这个小项圈，然后呢，它有个铃铛，塞着小项圈就有铃铛啊，家人们，铃铛呢，咱们几个再掉了，完了，媳妇，铃铛让他们几个再掉了，啊，给他解下来了，解了干啥？带着呗，我觉得挺好看，我觉得塞完带着还挺好看，啊，这小项圈带个小铃铛啊，这个啊，根据自己家狗狗的那个脖子多大。你就拍多大的啊，还有咱家肠胃宝，老铁们，第三个链接肠胃宝啊，你们可以给狗狗喂一单肠胃宝啊，老铁们，咱家媳妇，咱今天应该给狗狗喂一单肠胃宝，媳妇，咱今天应该给狗狗整个肠胃宝给它放里头，肠胃宝55块钱30盒，老铁们啊，咱家肠胃宝今天非常便宜啊，55块钱能买到3盒肠胃宝啊，小宠牌的肠胃宝，老铁们，一盒是10包啊，一包是5克，总共是这一盒是50克的啊，家人们，一盒是50克，总共给大伙发3包。狗粮多少斤呢？狗粮是20斤的，铁子们啊，咱家这款狗粮是20斤的啊，它是一个比瑞吉诺瑞的三拼狗粮，天然粮家，天然厨房的天然粮，比瑞吉诺瑞的三拼狗粮，牛肉粒、海藻条、卵磷脂，家人们啊，咱家这个狗粮里头啊，含有丰富的牛肉粒、卵磷脂啊，老铁们啊，它都是清晰可见的啊。啊，家人们，你们想拍的话，你们可以先买单咱这个狗粮了，行吗？啊，三拼粮啊，看到吗？海藻条，家人们，海藻条、海藻颗粒都是清晰可见的啊。有想买狗粮的话，待会儿我一定要拍的啊，买了是吧？狗粮现在在下方小购物车第三个链接呢，第二个链接了，行吗？啊，我平时的时候，大家这款狗粮卖149，你们在官网的话，现在买应该是182，老铁们，在咱们家139，比瑞吉诺瑞的狗粮啊，老铁们。咱家这款狗粮所有的狗都能吃啊，家人们啊，不挑狗，家人们，这款狗粮是全价粮，不挑狗啊，生产企业上海比瑞吉宠物用品有限公司，老铁们啊，这款狗粮是上海比瑞吉的啊，老铁们，没买的话一定要去拍的，咱家狗粮啊，第二个链接，你家辣白菜还卖不卖了？俺家辣白菜卖呀，家人们，过两天的，过一阵儿他再给伙卖，啊，过一阵儿的啊，现在双11，家人们，现在双11那个还那个。啥？你不是没忙过来，知道吧？热恋值赠送给官方推人气进来。啊啊！这什么？热恋值赠送够官方推送人气进来。啊，这个热恋值，家人们，你们可以送点热恋值，这热恋值是花钱的吗？热恋值，
家人们，这热恋值是花钱的吗？热恋值啊，够了啊。啊，就大伙儿每天来直播间可以送点热恋值，是不是？都是在万万干爹送的呀？啊，是不是都是万万干爹？送的？哪些是热恋值？我不知道热恋值。土豆粉还有吗？土豆粉过一阵有，老铁们，土豆粉过一阵有啊。脱单蜜吧？我不知道啊。全程热恋脱单蜜吗？土豆粉也是过一阵有，不花钱啊，热恋值不花钱。这个谁该玩？媳妇，这个多少钱一罐？这个火，这个多少钱一罐？嗯，要是多。你看家人们，你看媳妇，我啊，沐浴露是两瓶，今天啊，你可以买一瓶，一瓶的话，一瓶是27.8块，家人们，两瓶是49啊，一瓶是17.8块，在第13个链接，老铁们啊，雪雕沐浴露27.8块一瓶，啊。今天买沐浴露，家人们啊，你们买沐浴露的话都送个压泵啊，你们自己这么挤的话有点不太方便，家人们啊，就是给大伙送个压泵，知道吧，买沐浴露都送压泵，老铁们啊，27.8块一瓶，然后呢49块钱两瓶啊，一瓶沐浴露是500毫升的，咱家这个沐浴露一瓶是500毫升，老铁们啊，主播我也不知道是啥意思，我也不知道啥意思，媳妇儿你知道吗？我也不知道。吃饭了啊，都做好了，趴好了，咱一会儿马上吃饭了啊。应该是这个吧。一轮一轮的升级，官方给推送灵气，是上面这个榜吧？我觉得应该是这个吧。是不是这个呀，家人们？是不是这个呀？啊，热恋扭蛋。你看，我没有这个脱单币，送活动礼物。脱单喵啊，这里有活动礼物，啊，这礼物不都花钱的吗？爆彩蛋吗？啊，啊，有爆彩蛋，怎么爆啊？快要爆了吧？哎，这都在屏幕上显示啊，媳妇儿，都在屏幕上显示。哦，你告诉大伙怎么送的，媳妇儿，你告诉大伙怎么送的，这个我看一下呢。啊，右上角，嗯，右上角有。然后点抽一次，你看去领取啊，哦，你看我有20个脱单币了，就是送这个，哦，送这个，爆彩蛋或者是这个宠爱喵脱单喵宠爱喵，然后送完之后，哦，就是狗粮，你看这什么？这边狗粮在第27个链接啊，看抽一次。我跟你说，我们家狗狗一，嗯。告白巧克力，我们家狗狗一直都在吃这款狗粮，老铁们，咱家这款狗粮是一个比瑞吉诺瑞的三拼狗粮，老铁们啊，这个狗粮特别好啊，而且咱家狗狗总吃这款狗粮，也不挑食啊，他们总喜欢拿个盆来，咱家这款狗粮适口性非常好，老铁们啊，金龙啊，适口，拿个盆，媳妇儿，你别看那个了，我研究一下啊。适口性非常好，狗狗特别喜欢吃，老铁们啊，咱家这款狗粮呢，家人们，7岁以上的老年狗可以吃，成年犬可以吃，知道吧？幼年犬3个月以上就可以吃咱家这款狗粮，老铁们啊，咱家这款狗粮是比瑞吉厂家的，老铁们啊。没有盆吗？上海比瑞吉宠用品，咋了？拿个稍微大一点的盆儿，稍微大一点的盆儿，媳妇儿，我要给倒出来，我要给他们吃。你就拌狗粮那个盆儿，媳妇儿。对，啊，三拼粮，老铁们啊，这样是家里的狗狗不爱长肉的，老铁们啊，自己家狗狗就是体弱的，老铁们都可以吃咱这款狗粮啊。毛不好的可以吃，体弱的可以吃，然后呢，免疫力低可以吃啊，家人们啊，咱家这个狗粮里边含有牛粒、卵磷脂、海藻颗粒啊。这里边都是清晰可见的，家人们，我给你们倒出来看一下吧，啊，老铁们，好，老铁们啊，你捡那干啥呀？啊，家人们啊，
这里边咱这个狗粮里头都是有海藻条的啊，这是海藻条颗粒，家人们啊，狗狗特别喜欢吃。好了，虎妞虎妞，行了，这狗狗特别喜欢吃这款狗，而且大狗小狗都能吃，因为它属于一个小粒的，家人们啊。狗粮在下方小购物车第二个链接，老铁们啊，第二个链接今天下单139一袋。啊，你们在官网买的话，这一袋狗粮都180多一袋啊，咱家139，老铁们特别划算，超级便宜啊！平时在我直播间我自己卖，老铁们啊，我搞活动的时候卖149，大家伙都知道，三元店一年了，活动价，家人们，只要我搞活动，活动价一直都是149一袋，从来没便宜过，老铁们，咱们家今天包从昨天开始，这不双十一吗，老铁们啊，双十一啊，三元店给大家伙这一个。非常划算的一个价格，139是跟厂家申请的，老铁们啊，想买狗粮的话，大家伙一定要拍单，这款狗粮性价比特别高，知道吗，老铁们？而且适口性好啊，家人们，这款狗粮，咱家这款狗粮我卖了家人们，就是我自从挂上这个链接之后，到现在我卖了将近10000单了啊，好评率那是100%，知道吧，家人们？好评率100%啊。狗粮好不好，家人们，不是说出来的，是吃出来的，知道吗，家人们？不是一个狗狗吃出来的，而是很多狗狗吃出来的，知道吧，家人们啊？看狗粮好不好，家人们，你们在网上买狗粮，你们肯定也会看好评率，对不对啊？咱家狗粮的好评率100%，老铁们，你们看就完了，绝对好，老铁们啊！这款狗粮适口性，关键是适口性好，狗狗愿意吃，知道吗，老铁们啊？想拍的话待会儿一定要拍的啊，老铁们，家里有狗狗的，这一袋狗粮20斤，老铁们，一袋狗粮20斤啊，20斤10kg 的啊，大狗小狗都能吃啊，老大真漂亮，感谢大家伙送的礼物啊，家人们，大家伙不用送礼物啊，3.8我在这里感谢大家伙了啊，不用送礼物啊，你们真是，你们可以上咱下方小购物车，你们拍一单东西，你们拍啥都行，老铁们啊。拍什么都可以啊，实在想送礼物的家人们，你们拍呢咱家这个什么，拍呢咱第62个链接，这洗手液19.9元3瓶洗手液，你们可以拍单洗洗手液啊，都能用得上，洗手液都能用得上啊，家人们啊，好不好？想拍的话你们拍的啊，狗粮拍了，谢谢啊，谢谢麦米米啊，谢谢大家伙啊。人生风景在游走，每当孤独哦，没拍狗粮，大家伙拍一顿狗粮，家人们，那地方发不了货，我不知道别的地方能不能发不了货，反正咱家。你看，家人们，你看，咱家狗狗从来不挑食，你看，老铁们，啊，你们就像三元店这么喂，老铁们啊，给狗狗吃饭，家人们不要总给它吃人吃的东西啊，给它挑一款狗粮，知道吧？给他们挑一款狗粮，明儿来，明儿来，啊，老了人呢，我媳妇在那给他们整鸡胸肉呢，整鸡胸肉呢，家人们啊，来，明儿，石玲。开红包上热门，哎呀妈，这么多红包今天啊！待会儿没给三元爹点亮的，没给三元爹点关注的啊！从热门进来的好朋友们，是不是有啊？待会儿一定要给三元爸爸点亮啊，点关注啊，好不好？再过一个星期，老大差不多要生宝宝了，基本上一个星期，老铁们啊，咱一会儿再吃啊！家人们，没拍狗粮的话，待会儿一定要拍一单啊！3拼狗粮，家人们，139，你买啥去啊？家人们，你们一说吧，咱家狗粮139一袋，你买啥去啊？你现在随随便便在外面买一筐狗粮，家人们，买个草。啥牌子的？他得178呀，家人们，20斤的狗粮，对不对？咱家
狗粮139一袋儿，啊，我就不介绍了，老铁们啊，等会儿。饭了，我先放着，一会儿给他们拌鸡胸肉吃啊！我不拌鸡胸肉，他们也一样吃，真不贵，老铁们，真不贵，而且性价比高，适口性好，知道吗？所以拿手机来，啊，整好了啊！39合几块钱？139，二十斤合多少钱一斤？6.95一斤，合6.95一斤。大 seven， 那大 seven， 一会儿给他们看今天的这个鸡胸肉。今天这个鸡胸肉搅的有点黏糊了，今天这个鸡胸肉啊，你为啥黏糊了？就是你也控控水，知道吗？你搅的时候应该控控水，把鸡胸肉身上的水给它控下去，它也不黏糊了。你可能直接捞出来你就直接搅了，知道吗？对呀、啊。毛给它理一点，到时候好喂奶。这个等着到它生之前就给它理啊，因为你现在等着现在给它理吧，理完了之后它等着到生的时候它全都长的那小毛茬茬。媳妇，你看我这个跟咱广告啊。你看，看我胳膊上，咱们看，你看三位的身上全是鳞子，这都挠坏了，看着这明显的挠坏，你看。嗯，这是给我挠的，就我肚子还有呢。我也有，我这块儿给我挠的，你包这块儿上面了。嗯，因为我也有，但是我挠的不是很深，我也有印儿。你看这我这也是搁那的。你这个？哎，我这腿这嘎子那天三文一铺，现在还轻的呢。永远都远。现在做要做的就是给老大做个彩超，我应该是给老大是做彩超吗？媳妇儿，拍片子吧，做 CT 不是做那什么吗？做那个做 X 光片吧？什么 X 光片？不是做彩超，反正是媳妇儿，是给他拍一下子，不是是拍一个片儿，数里边有几个骨头。媳妇儿，他是拍片子，黑白的那样式的，数有几个小狗的骨头，那啥？X 光片吗？那不是？家人们，那是不是 X 光片？就是拍个片子，把狗狗往那一放，查肚子里有几个狗狗。原鸡蛋还有吗？原鸡蛋，家人们。139的狗粮，狗狗吃的营养够吗？就咱家这款狗粮，它会根据你不同时期，然后给你吸收不同时期的营养，知道吧？只要你3个月以上到老犬都可以吃，营养一定是够的。家人们啊，你待会儿啊，不要追求价格，知道吗，老铁们？啊，不要追求价格。你如果实在想追求价格的话，家人们，你拍一下咱家地下面小购物车第17个链接的狗粮，189一袋啊。第17个链接的狗粮，在外面买的话都是200多的啊，老铁们啊，比瑞吉俱乐部的狗粮，家人们，牛肉双拼粮啊，第17个链接189一袋20斤的狗粮，老铁们，成犬的啊，不分犬种啊，第17个链接，老铁们啊，你可以去拍咱那个狗粮啊，那是那个家人们，比瑞吉就是。我给大伙儿，咱俩卖的是比瑞吉诺瑞的，人家那是比瑞吉的，知道吧？比瑞吉诺瑞，家人们，比瑞吉开始的时候人做的就是诺瑞，知道吧？后期改名叫比瑞吉。狗狗怎么卖？我想买一只，咱俩不卖狗了，行吗？咱俩现在啊，其实我感觉盲目的追求价格，家人们只能让人割韭菜，知道吧，老铁们？啊。这狗粮吧，真是吃出来的，老铁们知道吧？真是吃出来的啊！我们家狗一直吃这款狗粮，非常不错啊。139一袋，20斤啊，非常不错啊。再一个就是老铁们啊，其实家人们也不要说一款狗粮总给狗狗吃，知道吗？也要换狗粮，也要反复的来回换，知道吧？不要总吃一款狗粮啊。我卖狗粮的时候，我也跟大家伙这么说，老铁们，我以前有直播的时候也跟大家伙这么说过，家人们，咱家这款狗粮你们可以拍啊，
但是也不要说总吃，万物都不能说总吃，知道吧，老铁们？啊，你就是定期给狗狗换，能生几个，知道吧？谁都不知道，我也没做检查，我也没给老大做检查，我估计俺家老大肚里头顶多。再不说换粮，狗狗容易拉稀。家人们，换粮你要按照科学换粮，知道吧，老铁们？你要科学换粮，不要说一下子就给换了。大夫说换粮，狗狗容易拉稀，那你听大夫的吧。那大夫是不是宠物医院的大夫啊？你是不是在宠物医院买的狗粮啊？知道吧，老铁们？换粮它有一个收星期换粮法，不要一下给它换掉，知道吧，要掺着换啊。就比如你买在咱家买狗粮，你咱家狗粮你家狗吃够了，换别的狗粮要掺着换，知道吧，你要不要一下给它换掉啊。三万来，三万宝宝快来，三万听话啊，三万啊，三万你想喝水吗？是吗？给接点水不就完了吗，媳妇儿？啊，好好好，主播唱歌唱得好，老大生六个顺顺利利，啊，我真希望老大生六个顺顺利利的。我等会儿给大伙儿看看狗的肚子啊，老铁们啊，等会儿给大伙儿看看啊。嗯，那阵子我谁能留在家人们，咱家这包火腿肠啊，老铁们，三爹再给大伙介绍火腿肠，咱家这个火腿肠狗狗也超级喜欢吃啊，老铁们，咱家这个火腿肠是往外出口的，是啊，家人们，咱这火腿肠是往外出口的啊，狗狗也超级喜欢吃，老铁们啊，给大伙介绍一下子啊，火腿肠啊是往那个折盼出口的，家人们啊，这个火腿肠是19.9元给大伙发四包，老铁们，19.9发四包啊，总共有两个链接啊，这一包火腿肠是160克，老铁们啊，一包火腿肠是160克，总共是8根，一根是20克啊，往人泽畔出口的，老铁们，这个火腿肠100%的肉，你看这100%使用什么意思？低脂肪。这是家人们谁就认识那个泽畔文，谁认识这是什么玩意儿？100%使用啊啊，全犬，这是猫咪可以吃这个啊，家人们啊，这是怎么明白？咱家这个火腿肠了，你们19.9元给大伙发4包，我给你们打开看看啊，看看家人们啊，有想买回这包火腿肠的吗？啊，哎呀，老好闻了，家人们，这个火腿肠老好闻了，猫也能吃啊，猫狗都能吃啊，老大来一个，老四来一个，好宝，嗯，19.9，家人们，19.94包，然后呢，32.9 13包，是不是媳妇儿？32.9元能买到13包，老铁们啊，一包有8根，13包是多少根？媳妇儿，3×24104根，家人们啊，13包是104根，52.9元，给三位一个来，三位来。猫孩子们渴了，渴望的眼神，三一个给老四一个了，是不是？老大也给了，虎妞一个。哎呦我的妈，虎妞每次都吃不着，虎妞每次都吃不着，让小明我给抢了，再来个火腿肠。人生风景在游走，你这块吃到螺了，我这边全是水。行媳妇 OK 明白，还有谁没吃着？石榴和虎妞没吃着，是不是？他们可喜欢吃的火腿肠了，家人们，
你们有想拍的啊，家人们，三爹建议你们拍十三包那个啊，拍十三包就便宜了啊，十三包火腿肠，老铁们，十三包是52.9啊，非常划算。虎妞一个啊，石榴一个，好，哎，我再给老大一个，老大吃，老大，哎，老大可怜巴巴瞅他姥爷，老大不争不抢，俺家老大不争不抢，知道吗，老铁们啊。性格特别好，而且不乱叫，知道吧？老大不乱叫唤，老大来给你一根哈宝啊！风雨之后，很喜欢老大这种性格的，老铁们，像虎妞和小迷糊 seven 欠欠的 ，seven 和小迷糊还有虎妞啊，他们三个一个比一个欠，他们三个真的太外向了啊！这三个，他们这三个小狗太能作了。外向，知道吧？性格比较啊开放。大米有吗？大米有，家人们啊，咱大米这不在这儿呢吗？老铁们，右边这个购物车看了吗？东北石板大米58块钱十斤，老铁们啊，大米超级好，老铁们啊，你们可以看看咱家这个大米的讲解，老铁们，刚才三爷爹给大家伙看大米了，看讲解啊。哎，我刚才洗手了，家人们，我刚才洗手了啊。我洗手之后啥也没碰，这个手啥也没碰，一直拿手机呢。我再给大伙看一下这个大米，老铁们啊，这大米58块钱十斤，老铁们，你说大米多好，老铁们，长粒的啊，焖出米饭很香啊，家人们，我告诉你，咱家这个米饭你焖米饭吧，老铁们啊，咱这个大米你焖米饭，我告诉你，你走到楼下你就能闻着你家里大米饭的味儿，知道吗？特别香啊，老铁们啊。就是这个大米凉的时候，大米饭凉了之后，我告诉你都不用热，它那个香味儿老好吃了，老铁们，就凉大米饭就是可香了，老好吃了。满族人以外的人不许踏入，知道吧？全部都是满族人。知道吧，老铁们啊，导致那个地方啊土地肥沃，没有开发的，知道吧，家人们，没有开发，土地非常肥沃，知道吧，种出来大米非常好吃。过两天啊，我跟你说，如果你们要是就是你们如果说，媳妇，你这手机咋没有天气预报呢？你这手机啊，你不用说我手机不好，我手机不好也是你的原因。媳妇，你这手机就跟那个老年机一样，媳妇，真的，我整不明白呀，你这手机。好爽，下雪了，好啥呀，下雪冷啊，在杭州这地方多好啊，家人们。儿子啊，媳妇，我真没找着你那手机的那个主页啊，在微信那页上面不就有个天气俩字吗？关系。呀。你看看你这。有吗？这就在这个啊，我这不才看着吗？那跟我姥有啥关系啊？姥姥的。总是说，那我不着急了吗？啊、哦，你看牡丹江现在雨夹雪，看到没？雨夹雪，中雨，雨夹雪。
道路湿滑结冰。iPhone 十什么 Max Pro 没有货，然后我媳妇你要你拿那个小的，咱回头再去过去买那个小的那个。你可能睁着眼睛说瞎话呢！你可拉倒吧，你睁眼睛说瞎话。我跟你说个原话，咱那天赶紧给姥姥换手机。我也是这么说的，我说的这个手机都不那啥，我说我不用你给我买苹果，我说我也不用你，我说我也不愿意用苹果，我说你就给我买一个像素好一点的手机就行，我是不是这么说的？但是你不给买呀，你非得盯着那个苹果十三呀，那我还不想要啊，是不是这么情况？那天在机场，所有人都能见证的啊。我说我不想要苹果，我说我你拉布拉多什么价位啊？趴着那个，你说哪个呀？哪个趴着的？好了，趴着的那个什么价位？咱不卖狗，啥价位都有，铁子啊、嗯！你花五六百也能买着，你花一两千也能买着，你花五六万也能买着，知道吧？这个狗啥价位，只有你喜欢的，家人们，如果你喜欢它的话，啊、嗯，你啥价位你都能接受。如果你不喜欢它的话，啊、哦，白给你都不得要的，知道吧，老铁们？啊、哦，市面上有卖五六百的，有卖一两千的，有卖五六千的，有卖上万的。为什么你不管卖哪一款，卖什么价位的都有人买呢？家人们，对不对？啊，人家就喜欢那样式的，知道吧？你卖一两万的话，人家也能卖出去；你卖五六百的话，人家也能卖出去。带红绳那个是五百万，百万呢？你给三万起名叫百万吧。哈，那三万眼睛贼溜的，三万眼睛贼溜的，直溜的，直溜的，贼溜的。点点亮，家人们啊！点亮，吃饭了，家人们啊！狗吃饭了，三饭吹溜溜的，外面下雪不？往外面下不下雨了？老大生了吗？老大没生呢，家人们啊，赛百万，赛百万啊！哎呀，家人们，以后给老大的孩子起名叫赛百万吧，看有没有给赛百万的孩子起名，老大的孩子起名叫，我的妈呀，媳妇儿，这窗户都上霜了，哎呀妈，媳妇儿，外面真凉了，媳妇儿，头一回见到这里边。我头一回，家人们，我头一回在杭州的地方见到里边有那么，窗户上真的这属于什么媳妇？是上霜了吗？啊？哈气。上哈气了。降温了。我的妈呀，外面是真凉啊！老铁们，外面是真凉啊，外面真冷啊。外面是什么感觉吗？啊。烟台在那边风雨交加，烟台，啊！你看咱家这边，咱家有好多朋友们都有那个粉色的字儿哈啊！你来，媳妇儿，你现在你此时此刻你把手放这个冷冻啊，放冷冻这个里头这儿啊，就你这个凉风，啊，就是此时此刻外边那个凉风。你可拉倒吧！你去试试去。你不用试，媳妇儿，你这底下是到零度以下，这外面不到零度。你去试试，它外面，你看你试试你就知道了。它不是一个温度，媳妇儿，人这边有。求你了，你去试试。我还用试吗？就刚才我开窗户了，用试吗？非得试。你怎么试？它也没有那冰箱里凉啊。就是我说那个，冰箱里是冻，冰箱里是。我说它这现在此时刮的这个风，就是跟那个里头。你信不信？你把东西放外面。我不跟你讲。你把你东西放外，你把那些听说你放外面，明天脑子化了，你信不信？你说你这听不懂话，你哎呦我的妈！我说的是你，我说的没有用的干啥？该喂粮吧，该喂饭吧。不喂了，我饭也拌好了，我做也做好了，喂还得我喂。行了，你们都别吃了，老人罢工了。真是，你不让我说话，你还听不懂？老四啊，姥姥罢工了，今晚不吃饭了啊。老四啊，罢工了啊。一说罢工了，我四哥开始咬嘴唇了，你瞅瞅，你看见了，罢工了，我四哥蒙圈了，蒙了吗？四哥呀，我的妈呀，咬嘴唇子了。媳妇回来了，再也不和他吵架了。你指定是说我四哥有点懵。哎，你那个啥的人底
鼻子说我媳妇回来我再也不跟她吵架了。你身上是真热呀。是吗？你不是发烧了吧？发个屁烧，发烧。你怎么这么烫？老爷们儿嘛，都得需要，老爷们儿多少需要烫一点，知道吗？家人们又想买牛米花的啊，咱家牛米花今天32.9一包，老姐们，咱家牛米花今天32.9一包，而且呢给大伙赠送一包火腿肠啊，赠送一包咱们家来自利郎的火腿肠，家人们啊，来来来，快来过，家人们，快来了，几点了，快来了，大伙给大伙赠送一包咱们家来自利郎的火腿肠，想买火腿肠家人们一定要拍的啊，家人们32.9一大袋儿，老铁们这一大袋是436克啊，一大袋436克，想拍的话一定要拍的牛米花，狗狗超级喜欢吃牛米花，哎，1、2、3，狗狗超级喜欢吃牛米花，嗨，家人们他们也都可喜欢吃牛米花了啊，今天赠送火腿肠啊，家人们啊，这牛米花饭都不吃的，没拍的话拆一台牛米花，火腿肠怎么还湿了呢？火腿肠刚才桌上，刚才我把这个我要刷锅，桌上有水，火腿肠刚才桌上有水，知道吧？嗯，我不小心把水整洒了。嗯，你们看着的这些东西吧，家人们啊，都是从东北发货啊，因为库房不在这边啊，我给你们看着都是一些样品，都是样品，兄弟们啊。咱不从杭州发货啊，杭州发货快递贵，在这边杭州发货这边快递费太贵了，知道吧，在牡丹江发货快递费啊便宜的时候1块多，在杭州快递费2.5块。让不让他们吃饭了啊？让不让他们吃饭了？吃饭，起饭，吃饭了啊，牛米花32.9一大包，一大包赠送一包火腿肠。来吃饭，吃饭了，快点吃饭，吃饭，吃饭，起饭了，快点，坐好了，姐。来来来，坐好了啊！来坐，上。哎呀，我就是你们的保姆啊，还得做饭，还得拌饭，吃完了还得刷碗。来，嗯，赶紧给饭。上来，好。可喜欢看你们两口子了，超逗。俺俩天天拌嘴，是不是？我跟你说，其实有的人哈，他就是吵吵闹闹一辈子，知道吧？有的人他就是吵吵闹闹一辈子，你打不走也骂不散的。这期嘛，咱家狗的伙食啊，有点单调。嗯，没买蔬菜。嗯。毛孩子们的保姆可不咋的。这是 seven 的，啊，这个小绿是16的，吃这么老多，媳妇儿。他们不都得混着吃吗？他吃过他的。啊，小迷糊是蓝色的，老大也是粉色的，啊，我一数数他们都跳下来了啊。老四是黑色的，虎妞是粉色的啊。来听口令啊，各就各位，预备，一，这虎妞不识数，我抱不动了。等虎妞像老大那么大的时候，指定抱不动，不得突破100斤呢。预备，一。不知道往哪走了，我给老四整急眼了。你要咬他呀！各就各位，一。妈，给 seven 挤的没地方了，你快挪一挪呀，给他。小明白，这儿来，给你来。石亮，虎妞属于小迷糊的后传。
乱套乱套吧。哎呀，没加那个啥。啥呀？为益生菌。现在撒着点。快吃饭去。你嫌我懦弱。撕啊！一会儿都吃完了。来，老四，来，老六撒益生菌。好，再来，再来。好。嗯，这一袋里头可多了，量可多了。你卖的东西过期了吗？过期专门卖给你，都留着，给你。怎么能会问那些没有用的呢？怎么？谁知道那脑瓜子可能过期了呗。因为他们那个啥今天有点软便，今天他们是不是啊？狗拉笼子里可能是对不锈钢的记忆，是有这一说吗？啊？他说，狗拉笼子里，可能是对不锈钢的记忆。狗干吃不胖是为啥呀？狗干吃不胖的话，一个是你要给它进行体内驱虫，知道吧？如果你给它体内驱虫它还是不胖的话，那就是你要考虑它的狗粮是不是营养不行啊。肠胃宝推好，我家狗吐了喂一包基本就好。对，这个人的名字起的真好，终好终点，人生的终点。虎妞对不锈钢记忆很深呢。因为他刚出生的时候可能在笼子里出生的，就对不锈钢产生了记忆。这个说法可。我感觉我怎么这么想吃水果呢？一会儿上外边摘几个橘子吃吧。啊？嗯？我说突然特别想吃水果，我一会儿上外边摘几个橘子吃吧。你咋不说话呢？Seven 呲牙真好看。三妈妈在网上买水果也吃也不贵。我就不想我自己买，我就想让三爹主动给我买。说媳妇儿，你看给你买水果了，媳妇儿，我给你买，媳妇儿啥了，我就开心高兴。要我自己买吧，我还不愿意买。你们有没有那种就是自己家？啊，那啥，老公一给自己买啥东西，啊，虽然是个小东西，自己可开心了，可高兴了。有是吧？
这个不卖啊，老铁们啊。人生短短几个秋，老爷和你一样，他总说媳妇儿不在，不想吃饭。我媳妇儿不在我身边，我本身就不太想吃饭，吃的不语桌。对，老公给买回来，自己买感觉不一样，你自己买吧，买回来放那儿吧，吃不吃的也没啥劲。哎，老公给你买回来吧，你即使不想吃，但你吃进去也感觉好吃。语桌，嗯，语桌得劲儿。姑娘吃多了，胃都撑大。哎，姑娘，操你哥的！他刚要准备拉，再拉一个啊！刚要拉是吗？刚要拉呗。走，姑娘。下面你刚才没看，你们看着了吧？刚才啊，走。那你下回去了。外面真冷啊！石亮来，睡石亮来。外面真冷啊！我天哪！啊，外面冷啊！你看虎妞出来不上厕所啊，她在屋里都快憋不住了，撒不上啊！出来撒了泡尿，虎妞出来撒了泡尿。我就盯着虎妞，哎，虎妞上后院去了。对，这样式的就对了，知道吗？啊，这样虎妞行。啊，你可别在屋里头拉，这次是憋不住了。出来第一件事就上厕所，是不是？我跟你说，他平时其实就是，哎，我记得我买那个灯了，灯怎么还没到呢？赶紧奖励零食。他不懂那些，白费。我跟你说，我的奖励都，我跟你说，混着在外面上厕所，包括尿尿、拉粑，我加一块奖励给我递我20回了，知道吗？混着不记呢。他出来基本上就是玩儿，虎妞基本就是玩儿。他说能上厕所的话，基本就是赶上了。现在屋里都可慢了，哎呀，这么冷呢，今天呢，老铁们啊，这真是降温了啊！今天我，哎，家人们，你知道我给你们形容一下现在得有多冷啊？现在这个温度啊，老铁们，现在这个温度就有点像牡丹江10月份那个温度一样，就是我上回有回。我上回回牡丹江的温度就是10月份的温度一样啊，我早上起来的时候就像是啊穿半截袖呢，上午穿半截袖，晚上就得穿棉衣。哎呀，又打滚了。虎妞又打滚了，北方昨天都下雪了，我知道北方昨天下大雪了都。东边那个美人儿啊，西边黄河流，来呀来的酒啊。
东北啊，我跟你说，东北室内就跟夏天似的，东北冬天的时候室内就跟夏天是一样一样的，我告诉你。在我在家的时候，老铁们，就在牡丹江的时候，就是你们知道暖气它一般都会达到多少度吗？就老楼的话可能是暖气那个不太热乎，老楼的话可能暖气能达到20度左右吧，家人们。顶层再加上一个靠大山的话，再加上顶层的话，屋里温度在18度-20度左右。如果要不是顶层的话，其他楼层的话，屋里温度基本上能达到24度左右，24度-25度吧。东北老暖和了，冬天的时候，哎，是有点冷，我都打嘚瑟了。昨天下雪，到现在还下呢。明天好像又要有雪吧？我今天看天气预报是明天好像有暴雪，老铁们，明天应该有暴雪。虎妞，但是现在下雪站不住啊。啊，现在下的雪站不住，现在。冷，没事儿，没事儿，家人们，没事儿。啊。他们都会，你看老三没上厕所吗？再溜达一会儿，再溜达一会儿，来个凑个整，凑个整50的时候上去。点点亮，家人们啊，待会儿点点亮。今天买牛米花，家人们。待会儿想买牛米花的，今天买牛米花给大伙赠送一包火腿肠，啊！我们这儿热着呢，肯定跟香港比不了啊！一四季如春呢，香港啊，香港肯定四季如春啦。牛米花今天送火腿肠，家人们啊，32.9元一包，一大包是436克，啊，送一包，啊，送一包300克的火腿肠，虎妞。操你个傻逼虎妞！我操你！你咋这么能猜东西呢？啊，虎妞！啊，哼！这狗咋这么不听话呢？啊！那怎么这么不听话呢？这虎妞！南方没暖气，今天在这边过年吗？基本上吧。基本上在这边过年嘛，家人们，冷啊，淘气，别总看不上他。我不是看不上他，我在训练他，我在训斥他。我要看不上他，我要看不上他的话，我早就不要了，家人们。虎妞其实挺好，知道吧，老铁们？我就烦一点，他往屋里头拉粑粑，在屋里撒尿，知道吧？其他的都好说，其他我一点都不烦。他一旦在屋里拉尿的话，整不了，老铁们，屋里净是味儿，谁能受了？谁都受不了，知道吗？但凡你在屋里睡觉，在屋里住的话，你都受不了，知道吗，家人们？那种狗要不要就无所谓了，改不过来，家人们，在屋里拉尿一直都这种情况的话，老铁们，你说三元爹咋要啊？那以后我跟我媳妇跟我爸我妈都在一块住的话，天天闻那个粑粑味儿啊？咱家这帮狗都不在屋里拉尿，就虎妞自己在家里头拉尿。家人们，对不对？我只能给他放店里头。他如果始终改不过来的话，我以后只能给他放店里头。家人们，知道吗？让他看店去。希望虎妞能改过来啊！希望虎妞能改过来。打两次就好了，我不打他，我不打。小迷糊，那个傻迷糊。傻迷糊，没有病啊！迷糊你啊，甭脑瓜子干，走，到点了，傻迷糊，走迷糊来，在屋里就揍，哎呀，你真有戏。欢迎大家伙啊！直播间1000多人，老铁们啊，大家伙点点亮。三元爹马上下播了啊！三元爹马上下播了，家人们啊，咱明天见。明天三元爹中午播啊，明天三元爸中午播啊。哎，还是咱家晚上这波
晚上咱家这波人比较贴心啊，晚上这波人比较贴心啊，老铁们。哎，自学成才，还吃不吃啦？还剩半盆，今天没吃了，今天整有点多一点，今天没吃了呢。一二三，虎妞还这么能吃？哎呀，虎妞没吃，吃了它。越下越大，感谢家人们啊！太冷了，媳妇，今晚开空调吧，老媳妇啊，是不是开空调吧？睡感冒了个屁的了。人说明天降温，媳妇你上外面看着风呼呼的大风，啊，馄饨吃饱了，晚上看你了，我都习惯晚上看你了。感谢笑笑啊，谢谢大家伙啊。然后咱们家直播就到这吧，家人们啊，待会儿早点睡觉吧啊！感谢咱们家万万干爹啊，老铁们，感谢万万干爹，感谢燕姐姐啊，感谢纳米哥、倩文姐姐，老铁们啊，谢谢所有好朋友们啊，谢谢大家伙陪伴三三八八到现在，感谢家人们的陪伴，老铁们，咱们明天见啊！睡不着，不看狗睡不着觉，明天再看吧，家人们，好吧？咱明天见，拜拜，兄弟姐妹们，拜拜，谢谢大家伙啊，没电了，拜拜，家人们啊，没了，看到没了。